罗杰作为上一任海贼王，正是他的一句话开启了大航海时代。而他能征服新世界的原因，除了聆听万物之声的能力之外，最重要的是靠他强大的实力。不过，我们发现一个问题：罗杰海贼团上的强者很少有吃恶魔果实的。之后的红发海贼团也是这样，其中的原因我们不得而知。不过到目前为止，其实罗杰船上也有3个恶魔果实能力者。下面我们就一起看看吧。巴基大神虽然看起来可笑，但别忘了他可是海贼王罗杰船上的见习船员，曾和香克斯并肩作战的他，误吞了4分5裂果实，因此对香克斯怀恨在心。后来罗杰海贼团解散，巴基大神也独自成立了自己的海贼团，就是不知道如果没有食用4分5裂果实，他会不会变得和红发一样强。巴雷特是海贼王中的异类，他的身体素质和意志力都是顶尖的，15岁的他就能和雷利打成平手，只比罗杰稍逊一筹。当时的他已经吃了合体果实，但是面对罗杰和雷利顶尖的霸气，貌似这个果实也发挥不出什么作用。光月石从800多年前穿越而来，与光月玉田一起在罗杰船上待了很久，只不过在路过和之国的时候突然生病，就此下船养病。就这样，罗杰船上的所有能力者都错过了大秘宝，不知道这是巧合还是命中注定。这个答案只能等尾田给我们揭晓了。你们觉得为什么罗杰和红发船上没有恶魔果实能力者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